大家好，欢迎收看 Super 搞笑视频。今天是这群小兔兔们成长的第九天。相比前两天，我们会发现他们的体型明显在增大。这个盒子估计不出几日就会被他们全部占据，因为他们太能吃，母兔都快被榨干汁。都说兔子爱活动，特别是打洞洞。快看那只兔兔多用功，看到那里有个缝，马上就要学打洞。小兔兔，你不要再弄了，我现在告诉你，你打的不是洞，而是一个小指缝，请你不要再跑了，这张尿纸很贵的。啊，好像听懂了我的话，把身上的纸屑刮了刮，然后马上掉头就去睡觉了。只见他想了想，觉得这个位置很勉强，为了能够睡好觉，他决定往兔群里插个队，奋力一挤，就和其他兔子睡在了一起，这下舒服了。有的粉丝问，你之前不是还有两只兔子吗？就是跟这些兔子一样同一个母兔生的那两只，他们在哪里？他不是在这里吗？他的名字叫琪琪。琪琪，你先看看这些你同一个妈生的兄弟，看看哪只最像你。你先别生气，他们真的是你的兄弟。大家看，他有点不相信，开始撅鼻子了。琪琪，我真的没骗你，你仔细看一下，他真的跟你是同一妈。你看人家看你都开心得不得了了，你就打个招呼嘛。看来琪琪还是不感性，决定先回笼子里去反省。接下来登场的这只兔兔叫猫猫，它跟这群小兔子也是同一妈，但是性格上的话就比琪琪乖多啦。它可以捉起来慢慢摸，绝对不会反抗的。猫猫，你说细不细？你快看看哪只最像你，我就把它捉给你。你看这只像吗？不像呀。那你再看看这只，这只像了吧？也不像吗？那你还是自己挑吧。可以看到这群小兔子看到猫猫后以为是兔妈妈，全部都想上去喝奶了。只见这群小兔兔全部钻到了这只兔子的底部，这是什么操作？这群幼兔太单纯了吧，竟把它当成妈妈了啊。这画面，为了避免误会，我还是先把兔兔拿出来吧。猫猫呀，你好棒，这群兔子虽然不是你养的，但是他们肯把你当妈，看来你是有潜力的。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也没想原来同一个母兔生的兔子是可以放在一起的，真的太好了。猫猫，你说细不细啊？